是佩晨，欢迎收看《小宝贝大世界》。网络流传一段心肌梗塞时的自救方法，告诉我们要不停地用力咳嗽。事实上，这是错误的方法哦。网络流传一段心肌梗塞时自救法的影片，内容说，若感到胸痛不舒服，怀疑即将心肌梗塞时，要不停大力咳嗽，借此将快停止的心脏打出血液。国民健康署指出，这完全是无稽之谈。医界更表示，用力咳嗽会让血液更不容易回到心脏。国健署与医界都指出，当出现胸闷、喘不过气、冒冷汗等心肌梗塞症状，唯一的自救法只有早点知觉，并立即拨打119紧急就医，由专业救护人员提供紧急送医急救处理，尽速争取时间打通阻塞的冠状动脉，有助于抢回性命及减少后遗症。哦，我懂了，原来是这样啊！现在资讯爆炸，很多的网络流传讯息都是错误的。当我们看到大量分享的资讯时，千万不要先急着转传，要先确定这个资讯是真是假，才可以当个聪明的乐听人哦。小宝贝，大世界，我们下次再见。